台湾是一个岛屿，它在生态样貌当中有四个，这是很粗略的分法，但它至少可以讲清楚什么是岛屿。台湾四面环海，所以我们有大山、大海、河流跟湿地，我们有这四个样貌组成了台湾这个岛屿。那这四个样貌基本上都产出物产，产出物产等同于台湾人的三餐，2岁到80岁，我们每一餐要吃的食物，它的原物料的来源其实都是从土地来的，从大山、大海、河流、湿地长出来的。所以如果我们能够认识原来台湾的每一寸土地都会长出我们需要吃的三餐的时候，那谁还会去伤害海洋？那谁还会去伤害森林呢？可是如果孩子坐在他的教室里头，他的餐是便当，他的蔬菜是在篮子里，森林为什么不能砍伐啊？海边为什么不能盖工厂？如果那一天我们的食物是在餐盒里，然后我们的食物是在菜篮里，是在菜车上，不是在土地长出来，不是在海上抓到的时候，为什么不把那片海洋拿来盖一个大工厂，每天生产都可以赚钱耶？没有食物，进口啊，进口就有食物啦，要什么有什么。如果我们不知道我们的土地长出来就是我们三餐的时候，有一天我们的下一代做公民表决，长辈们安来揣蛋，真的，当他不知道的时候的公民意识会是我们难以承受的后果。但那一天还没来临，我们现在还有大山、大海、河流、湿地，此刻我们就希望先让下一代知道说，你看到的山不是你去爬一爬而已，那里面有所有台湾人的需求。所以森林要永续，当我们带着台东太麻里山上在阿拉比卡咖啡树下的野菜开始在台湾环岛的时候，是因为台东的农民他们运用了一种耕种的方法，叫林下多层次经济作物栽培，它的结构里面的第一个关键动作，也就是我们为什么要把在它树下的野菜拿出来环岛，是因为它在提倡造林，大量的造林。为什么要造林？因为台东的台风太严重了，没有人挡得住它，只有一个办法，在山坡地上种大树，大树会保护小树，小树会保护更小的树，从大树、中树、小树通通都是经济作物。所以你用你的大的经济作物保护你的次等高的经济作物跟最矮的经济作物，你这个动作里面第一件事情就是巩固了我们国土，让它安全，这叫公共的利益。接下来我是农民，我需要赚钱，我想要种咖啡，那我就在大树下种咖啡，我想要种药材，我来种羊奶头，我想要种花茶，我就要种芳香万寿菊，种什么都没有关系，那是你自己个人要获利，能卖什么你就去种什么。巩固了公共利益之后，再来赚取个人的生意，这件事情是我们去儿童环境教育的原因在这边。然后进到校园里面，让孩子知道农民面对台风辛苦想要活下来的时候，他需要有正确的耕种方法。那个方法第一个步骤叫做造林，造林之后保护了台湾的山坡地之后，他有安全的山坡地，他可以去种各种的经济作物。其中有一种很重要的经济作物，孩子，今天我们带来给你的画面当中，真的是山上的农民采下野菜，对着镜头说，我这边有给那家，为什么呢？因为当这个野菜有人买的时候，农民日常的收入就会稳定。在等待一棵大树30年之后要卖的那个漫长的30年里头，天天卖野菜都有钱赚，他愿意等大树慢慢长，他不会急着赶快去做别的，不种大树。所以当农民拿着野菜说，我这边搬到给那家，所有的小朋友已经听过，原来台东农民好辛苦，他要经历台风，所以他要种大树，可是种大树要等很久才会赚钱啊，可是农民要花钱怎么办？他平常就可以卖野菜。那我们如果大家愿意吃野菜的时候，农民就可以安安心心让大树长大，因为他采大树底下的野菜，他就能够赚到钱。我们带着野菜环岛一圈，1000个孩子，野菜是苦、酸、涩、黏，以上等就是小孩都不喜欢的味道。当我们准备带着野菜进去环岛的时候，许多的校长提醒我们，你们有没有自备大一点的厨余桶来？孩子不爱吃菜，况且还是野菜，而且会酸、会苦、会黏，他觉得你们会很辛苦哦。虽然故事很感人，但是绕一圈之后，绕一圈是18个学校零厨余。我们绕一圈18所学校没有一桶厨余桶，零厨余。我们没有本事厉害到把野菜变好好吃，收下去好好吃把它吃光光，不是。我们建构给孩子一个，就是为什么要去校园环岛的概念，叫做有件事情叫做对与错。